大家好，我是动物园冷园长。这2天迎来了夏天的一波高温，傻姑姑一大早6点多就来我家吃饭了，到中午又会准点来吃午饭。我家的小鸟们都习惯了它们的存在，以前来福看见斑鸠会吓得飞走，现在是完全不怕了。这段时间蓝妹一直在吃治疗毛滴虫和白色念珠菌的药，这些药的味道都非常苦，所以她很抗拒。每次吃药都是强行灌进去，吃完药睡午觉的样子看起来很让人心疼。圈圈好像能感受到蓝妹不舒服，隔着窗子一直盯着她看。毛滴虫病的恢复时间比较长，每天最多间隔4个小时就要给她喂一次奶粉，保持她的体力。吃完饭稍微给自己理了下毛，剩下的时间就慢慢开始睡觉了。最近只要看到我过去接她，就立马从笼子里跑出来。当你假装没看见它的时候，就站在笼子里面，一脸期盼地望着你。哪怕是在不睡觉的时候，也宁愿站在人身上玩，也不愿意独自待在笼子里。除了有人可以帮它理毛之外，我想小鸟也和人类一样，在生病的时候其实特别脆弱，特别希望别人的关怀。它在我身上贴贴的时候，估计也很有安全感吧。蓝妹可能不知道，世界破破烂烂，小鸟缝缝补补。等蓝妹回窝睡觉之后，再来看看我们小来福，她也已经洗完澡回窝躺着啦。摸摸她的小脑袋，跟她说一声晚安，小鸟们都睡觉啦。过了几天，蓝妹的精神好了一些，肉眼看都觉得她长胖了。晚上在家里附近吃饭，不放心她一个人在家，所以把她带了出来。蓝妹在外面就一直乖乖地躺在我的手里，给她挠挠头，按摩一下，让她更加放松，让她休息了一下。在吃饭的时候把她放在外出笼里，但是她很想出来，一个劲地往外面钻，隔着笼子给她挠了一下脸脸，还是不行，所以干脆拿出来捏在手上，也给她带了鸟食，但是她没有吃，喉咙还是有点痛。带小鸟去餐厅，切记一定不要去油烟很大的地方。今天吃饭的时候，特意请服务员安排了一个靠近大门口、空气很清新的角落，这样小鸟也会舒服一些。吃饭的时候一直在抽时间陪蓝妹玩，给她挠痒，也赶着回家给她喂奶粉，所以快速吃了晚饭就回家啦。到家之后招呼蓝妹吃了晚饭，愉快的周末就结束了。最近很多地区都是暴雨天气，大家出行上下班注意安全。我们的视频也就到这里，如果喜欢我和蓝妹的陪伴，可以添加关注。谢谢大家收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